一个正片塑造几近拉胯的主角，只靠一部舞台剧就能成为众人认可的英雄。3年前，特利迦奥特曼打着新生代迪迦的名号横空出世，喜获历代 TV 最低评分 5.1。然而谁也没料到，他的舞台剧却是历代奥特曼中最高的9.0分。甚至有人说，没看过舞台剧就不算看过特利迦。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细品一下这部足以逆转风评的神作。受到神秘声音的召唤，原本还在巡逻的特利迦奥特曼进入到某个神秘黑暗空间内，在这儿他意外遇到了自己的熟人迪迦奥特曼。あなたはウルトラマンティガ。君はトリガーか。ここはどこなんですか。私にもわからない。正在他们对现状一头雾水时，两位可疑的黑衣人出现在空间中心，正式进入设定科普环节。私はティガの時空のキリエルビトだ。私はトリガーの時空のキリエルビトだ。まさか。原来这里是连接皇权国度与现实世界的时空夹缝，仅有舍弃肉体以灵魂姿态行动的人才能进入。这就不难解释在两个不同时空内已经被奥特曼打败的吉利艾洛德为何出现于此了。他们的目的是想把各自时空内最强战力的生命体招揽过来比划，决出谁才是唯一胜者。通俗点来讲，就是官方奥比奥。不过两位参赛者的反应却出乎机人的意料。出口を教えてくれ。なぜだ。どちらの時空が優れているのか、はっきりさせたくはないのか。無意味な争いはしたくないよ。战力比不成，那不如就比比耐力。机人召唤亡灵戈尔赞，试图逼迫双家使出全力，但失去肉体后轻浮的灵魂导致他们无法和平时一样自在控制肢体的行动，情况不容乐观。就在此时，他们的身后突然出现了一发手掌光剑。来者正是宝藏猎人伊格尼斯变身的黑暗特利迦。机人一点也没有因为黑特出现而感到意外，相反，他们事先把迪迦体内的黑暗力量偷偷提取出来，实体化了黑暗迪迦，用于对付黑特。无奈特利迦与迪迦再次回到2:1状态，同时切换为肉搏专用的强力型，针对劳模戈尔赞的高攻高防。可惜莽子大古不在场，不然高低都得向前辈来上一句。看好了，班机仔，红色形态到底该怎么用，我只演示一遍。结束完牛刀小试，伊格尼斯也从黑暗迪迦手里逃离，前来会合。这次他们的背后又出现一位白衣人，他的到来是为了提醒众人一个恐怖的事实：如果某位黑暗战士在时空夹缝内获胜，那他就可以吸取败者的灵魂，以更强大的力量复活回到现实。所谓的黑暗战士，不止黑暗迪迦与黑暗特利迦，还包括有他们手下的三人小队卡米拉与卡尔米拉等人。托里格，迪格，卡尔米拉。可惜白衣人的提醒还是晚了一步，跨越时空的混沌大乱斗早已发展到了覆水难收的地步。どちらかが降参するまで。何？うるせえんだよ。ギャーギャーと。希特拉的无差别攻击让机人意识到，这帮混混过家家的真实状态就是无差别杀戮。正当希特拉姆想动手杀掉迪迦世界的另一位机人时，班机仔却挺身而出为其挡刀。君が僕のことを嫌いでも、僕が君を助けちゃダメな理由にはならないでしょう。自分が認められないものを周りにも許容することは間違っている。眼下想要真正结束战斗，唯一能做的就是把七位死去的黑暗巨人全部送回皇权。这是个说起来简单，做起来却几乎无限接近不可能的事情。一方面是因为人数差距过于悬殊，另一方面双家处于地形劣势，战力与疗愈力大幅下降。即使伤痕累累，特利迦奥特曼依然一次又一次想起身前去战斗，因为他知道如果无法封印黑暗，就无法守护人们的笑容。ティガ、僕の時空が。あなたの時空と似通っていることに何か理由があるとするなら、それはきっとあなたに憧れ、惹かれていたたくさんの人々があなたに再び会いたいと願ったことから生み出された時空だからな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うんです。トリガー。即便是复制品，是别人光芒下诞生的影子，也有权利拥有自己的幸福与守护他人的信念。かけがえのない仲間たちがいる。その人たちの笑顔のためにも、倒れるわけには、諦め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んです。
就这么短短几句台词，不比那整烂活的25集 TV 要强得多得多吗？原本比战力消遣的机人总算意识到有些过火，他高举手臂收回了注入到黑暗巨人体内的恶意，三人小队才愿意收手言和。但不知为何，黑暗波动没有减弱，反而愈加强烈。曾经被闪耀迪迦打倒的邪神加坦吉厄，大批亡灵怪兽意外复活。面对如此强大的对手，九位超古代战士决定放下丝绸，一致对外，共同迎战来自黄泉的恐怖敌人。希特拉与希特拉姆两人的打法主打一个词 crazy， 如果我没有你疯，那我绝对比你更谢。达拉姆和达贡联手就是友谊第一，比赛第二。真男人的感情往往蕴含于代表真理的拳头当中。最后迪迦特利迦这边嘛，那是狗粮喂的飞起啊。戦いに集中しろ、カミーラ。トリガー、私のトリガー。お、カルミラ、敵はあっちだって。お互い厄介な相手に惚れちまったみたいだね。ほんと、たまに自分が嫌になるわ。我知道磕 CP 的人现在肯定都已经磕嗨了，但是朋友，你们不考虑下加坦吉厄的感受吗？既要当挨打的靶子，还得做看戏的灯泡。嚯，这么看来，当年迪迦借全地球孩子的光之力来打你，多少是有些亏待你了。我的任务完成了。两队小群里们的攻击再次成功把大海螺送回到无尽的黑暗。虽然交谈甚欢，但生死两界之人终将离别。这场看似无厘头的闹剧，终于要走向结局了吗？全ての闇を我が力となれ。何が起きた？頃合いだったんでね、いただいたのさ、奴らの闇のエネルギーを根こそぎな。貴様、何者だ？俺か？俺は。白衣人皮下隐藏的真面目竟是特利迦奥特曼的熟人，王国四小强中的刚力战士阿布索罗特迪亚波罗。他本想利用机人的奥比奥计划轻松坐收渔翁之利，却未料事与愿违。二五仔多如牛毛，在杀死第二位机人后，小金牛决定用刚刚吸收的黑暗力量折磨他们的肉体。多次车轮战的消耗使得特利迦等人精疲力尽，他们完全没有胜算可言。奴らの闇エネルギーを吸ったおかげで力がみなぎるぜ。与此同时，现实世界中察觉到黑暗波动的泽塔利布特奥特曼主动化为灵体进入到时空缝隙内。他们的本意是想来救援众奥，但这些骚操作全都在小金牛的意料之中。他事先复活了海帕杰顿与格利扎第三形态充当打手，为的就是等援军到场后将奥特曼们一网打尽。さて、十分楽しんだな。そろそろこの空間を消滅させるとするか。刚力破牛拳的冲击力使时空缝隙逐渐崩坏瓦解，好在第二波救援队及时到场，来者是赛罗、戴拿、高斯三人。至于这三人到场意味着什么，我想大家都已经猜到了。时隔多年，神秘四奥赛迦奥特曼再次登场。为了把困在时空缝隙内的所有人全都拉回现实世界，赛罗认为必须用到赛迦的奇迹力量。事实证明，他确实做到了。ここは現実世界。这个做法的唯一弊端就是会把空间内积蓄的黑暗波动一并带到外界。为此，赛罗特意召集数位伙伴蹲守传送点附近，随时准备开战。见到如此多前辈的撑场，特利迦自然也重新被点燃斗志。他召唤圣环武装，与变身为德尔塔天爪形态的泽塔前辈一同对线亚波罗。要知道，小金牛的第二条命就是栽在扳机仔手里。现在摆脱 debuff 回到主场作战后，我着实想不到他们哪有不赢的道理。
没想到到了这个地步，小金牛还不服输，毕竟他的身后还有亡灵五帝王以及小金剑阿布索罗特提坦撑腰，镀金的嘴可不得比我家煎饼还硬。由于协力破坏时空缝隙时消耗了过多能量，赛罗等人立刻不敌提坦，率先倒下，泽塔也被打回人间体，仅留下特利迦一人还在坚守着最后防线。这么做不为别的，只是为了大家的笑容。そうだ、ハルキさん知ってます？笑顔っていうのは人が人にあげられる最高のプレゼントなんですよ。自分の好きな人が笑顔だとこっちまで嬉しくなるでしょ。笑顔が笑顔を咲かせるんです。だから一回じゃなくて繰り返し言うんですよ、スマイルスマイルって。奥特曼难免会遇到竭尽全力也无法战胜的对手，当他们因为能量枯竭失去光芒时，并不代表希望就此磨灭，因为彩色计时器是奥特曼的极限，不是我人间体的极限。能克命重新爬起来反抗的新生代英雄特迪迦，你是第一个。为回应这份心意，人们纷纷露出笑容，为倒地不起的剑物送去源源不断的力量，使他能够重新振作精神，获得打败邪恶的信念。宇宙を照らす超古代の光、ウルトラマン。なぜだ、奴の傷が癒えている。これが光の力だというのか。僕は負けない。特利迦变身最强形态永恒闪耀，手持闪耀利刃与强力之爪，进入无敌的二刀流模式，开始了无敌的一打五。复活归来的他已然是个无法撼动的战神，感觉但凡再多用一点点力，旁边的五帝王就能被他砍到漏气。小金牛与小金剑更是如同砸冰屑将般不堪一击。最后班机将体内满溢而出的能量化为老人家同款共享热点，与在场所有前辈一同释放光线，终结了阿布索罗特战士的阴谋。光影时常相伴，但只要光抱团闪耀，影便会消失不见。纵使前途弥漫，有再多荆棘险峻，他依然愿意带着笑容与人类携手并进。这就是我们绽放的花朵，是属于特利迦自己的最后的故事了。我是 RJ， 下期见，乔。